大家好，我们继续分享《论语·八佾篇》第12节。祭如在，祭神如神在。子曰：“物不与祭如不祭。”那么个祭呢，我们在前面分享过，祭就是，跟祖宗或者跟神明啊，唠叨自己的所思所想所作所为，告诉我嘛，就是跟这些祖宗去汇报，自己的这一个时期吧，一年也好，一个月也好，几年也好，通常一年，那么自己是怎么做的，祭的时候，那你有个对象，有个牌啊，有个什么，在那就当列祖列宗还在那儿啊，神明就在那儿。实际上呢，神明列祖列宗不在那儿。他不也不可能在那都君王矣，都已经过去了，那不在这个物质世界里头。只不过我们借助这个东西，这个祭司啊，这就是一个人类自己想象出来了，因为自己很容易堕落啊，约束自己的起心动念，约束自己的行为的一种外在的力量，以帮助自己发现自己内心里头的真心本性。因为什么？这个道也好，法也好，所有这个规则也好，在我们每个人的心里头都有一个辈分儿啊，都一模一样，和天道都一样。但是呢，我们这个不会那么容易，我们就发现，因为我们操纵这个肉身以后，进入这个肉身以后，那么还有一个建立了物质世界一片空白上建立了物质世界的运作。逻辑，我们认知的运作逻辑。那么这两个东西，是刚开始是不一样的，因为什么？我们建立什么样就什么样嘛。那个逻辑，那个逻辑是要通过外界，就学而时习之，从外界摄入信息、资料、知识、认知等等。这是一个逐渐认知的过程。因为我们一出来要吃奶，因为我们这是在物质世界当中说人饿了要吃奶啊，明白这个道理。那么慢慢的从这些东西搭建起自己的思维模式，或者叫逻辑模式，那么跟自己的真心本性去磨合，最后达成天人合一，天也在自己的心里头，就是这自己的这个真心本性，自己的那个 copy，自己的那个复印件，就是关于天道啊，这个复印件，最后达到这个就所谓天人合一了。我们从人世界认识的东西和我们原来带来的时候带来的那个版本是一样的。那么，由于这个滚滚红尘，说句实话，太多的诱惑，很难让人去把握。那么怎么办呢？人，靠自我良心的约束呢，刚开始还不能认识到自己的良知、自己的真心本性。那么需要一个外在的，假定一个有神明在监督，那我们就会约束自己啊，有人在看。如果我们做坏事、想坏事的时候，如果感觉背后有一双眼。有个列祖列宗神明在看着我们，我们就有一份敬畏的心就会不去做约束自己，久而久之呢，就会自我约束，叫自觉也不需要什么神明列祖列宗了。最终达到认识到自身的真心本性、自己的良知的这么一个过程。那这一个树立这个祭司这种仪式，实际上就是人呢，想出一种外在帮助内心的办法。那么你既然想出来了，那么你在祷告的时候就要真的认为，神明和自己的列祖列宗都在，所以祭如在，你祷汇报唠叨的时候，就相当于祖宗就在这儿，在看着我们，神明在看着我们，那么所以这个时候我们就会有敬畏的心，就会实话实说，不能造假。你一造假，他都看着，人都看着，实际上造假自己都知道。我们撒谎，自己都明白自己在撒谎。那么好，在这种情况下，那么你才能做到外在对内在的推动作用。所以孔子在后面解释："物不与己，物这个就是指真的自己，就是那个良知，就是自己的鬼，自己的神，等等。那么不与己，你得没有参与，没有进入。"
哎，这个祭司里头去。说句实话，那就是自欺欺人了。你自己知道自己没拿真心去，你那不是欺负，就是这个欺骗祖宗、欺骗神明吗？还不如不祭，还不如就和不祭是一样的，可能还不如不祭。为什么？你又多了一层，这个欺骗祖宗、欺骗神明啊！你这一个。如果你这个都能去欺骗的话，你怎么会明了呢？而如不记和不记得一样，从某种程度上啊，就是说，还不如不记。这是孔子在跟我们讲啊，记啊是真正的意义，就是我们刚才说的上一节里都讲的啊，背后那个东西是什么？就是我们内心是怎么着，那起心动念。所以呢，这个地。哎，那大型的祭祀活动也是如此。那么后面孔子还会跟我们分享祭祀。好，谢谢大家，这一章，这一节就跟大家分享到这儿。